哇，可以哇！天哪，是不要理我。哎呀，不好意思哦。你哎，为什么你那么不小心？你看弄到他全身都是，还不敢道歉？明明是他在这里挡路，才害我撞到他。有道理。喂，挡路狗，还不道歉？我也跟你讲话，你是龙仔是哑巴？我有办法让他开口。什么办法？那看来，Hello，可以，道歉先哦。我又没有做错，为什么要向他道歉？那之前烟也不是你抽的，为什么你要认？喂喂喂！你现在趴在地上的样子，真的像狗啊！有人不当，偏偏要当狗，狗哪里会读书的？哦，喂，讲一句对不起，有那么难吗？觉得委屈，是不是很想哭？如果你哭出来的话，也许我们会放过你。一人一个，啊，快点！不要玩了。哦，不敢啊！平时讲话那么大声啊，事到临头便缩头乌龟。你们这样算什么 brother？啊，什么兄弟来的？大哥，什么事？今天妈给了我钱，你陪我去买 ice cream 好不好？喂，他们来了，快点，帮手点，快点！哎呀，起来！